以全军为题材的新剧《拳王》正拍摄的如火如荼。这天，李耀祥、张震朗、许佳杰、黄子恒、李俊彦齐齐去到拳馆跟冼浩英练拳，为打拳戏份做准备。剧中演前香港拳王的祥仔，虽然之前在《杀手》中都有大量打斗戏，但他就说和拳王的动作十分不同。这次他为新剧都要再加力度操练自己。这个爆发比这个杀手更厉害哦，真的要。对，因为杀手是算是比较普通的打，但是这个是拳赛，是在擂台上面去打，我觉得这个要求很不一样，而且打这个泰拳就是全身都运动比较大，对这个量比较大。所以现在训练是多小了？对，其实每一个星期都要训练，因为我们很多同事都是拳手嘛，他们都要训练，所以我们就是排我星期一，每一个星期一都过来，平常在家也自己锻炼一下嘛。见郑朗和子恒打拳打得浑身是汗，相当卖力，张震朗也说开始找到做拳击手的感觉。到这里我们有时候没有什么做，但是我们看呢，就是看你可以看所有的一些很破啊，对那些啊，或者是你可以闻到一点臭汗味，对，就是那个就是拳手才有的。我觉得就是为什么要上来，就是要感受一下到底做一个拳手的话应该有怎样的心理嘛，所以就那个就是我想去感受的。而子恒就觉得打拳击的运动量相当大，就算平时玩单车的他都有点受不了啊。这是第一次接触泰拳，然后无论是什么跑步踩单车网球什么，跟这个运动量都没得比。因为它是十足的全身运动，对，每一部分都用到，所以是一个很好的体验。这套剧是佳杰和俊彦第一次合作，在剧中两人还会有感情线，他们都说好期待呢。那你们就是认识很久，但是第一次合作？第一期啊，我们差不多是同一时间余杭的，就差不多有十年了。对啊，这一次真的是很难得的机会，可以跟他合作。我觉得很幸运啊，我可以跟大小姐分同一个男生。这没有的，宋水奎也是大小姐的，但是另外我的这个角色，我现在也不知道名称，到时候再告诉你，你的男朋友叫什么名称。